中接连几天都下起大雨，昨天晚上有民众到汉基夜市吃晚餐，突然降下倾盆大雨，不少人都跑到摊贩的遮阳伞底下躲雨，甚至有人被雨淋到全身湿掉。不过其中有一家人悠闲的在雨中用餐，画面中大人撑起大雨伞，小朋友不受任何的影响，边吃晚餐边聊天。而这把伞呢足够大把，刚好都不会被雨淋到，这也让其他躲雨的民众都忍不住拍下来询问这伞是哪里买的。我要录影，太好笑了。那么其实雨炸台中从昨天就开始降下了强降雨，瞬间大雨也让逛夜市的民众措手不及，在雨中用餐像是在吃流水席一样。而这个幽默有趣的一幕刚好被民众拍下来 po 网，让人不禁会心一笑。